为你我用了半年的积蓄，漂洋过海的来看你。世界上最懒的鱼也叫吸盘鱼，它背部有一个吸盘，可以吸附在大型鲨鱼身上和龙船的底部，听说它还可以吸附在龙船的螺旋桨上面，甩都甩不掉，不用它游行就可以畅游大海了。它还可以吸附比它重好几倍的东西，是不是特别神奇？有的老铁一进来还没看完就给你双击了，不给双击加来吧。朋友们，今天用这个82年的可乐来呛一个杀马特蟹啊，然后这可乐花了我50大洋，能不能给50个双击？有的朋友一进来就给双击了，因为他知道双击可以涨活跃度啊。有的朋友怎么要也不给，不给可以关注也行。是否去过那连云港？连云港的人民的性格爽，你有你是我的心愿，你有你是我的港。苏西昌林正阳说方言全都不一样，不容易讲太强。